B， 他回答的，然而要证得佛性，需要有五蕴去认知跟证悟。五蕴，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，称为五蕴，就是五蕴，有这种说法，但不包含全部。啊，成佛本身的成佛之因非常多的，不只是五蕴而已。这是跟你讲的第二点哈。由于五蕴受制于因果，因此成佛也在因果中。我告诉你，不只是五蕴是因果，六识、六根、六尘，世上一切，不只是世上一切了，一切都在因果之中，不只是五蕴，你不要老是想到五蕴而已哦。